你好，请问一下，你可以开着军车来吗？因监督公车私用而闻名的广州欧博上周四在长沙因嫖娼被当地警方带走，并被处行政拘留5天的处罚。而当时与欧博一同被拘留的另一人是广州显村维权代表显耀军。此前显耀军也曾被以嫖娼的名义拘留。周一，三名前往看守所探视了广州欧博的长沙网友在网上披露，欧博被强迫认罪且遭到虐待。三名网友之一谢长真周二告诉本台，当时真的痛苦流泪了，拖着一个不方便的左脚挪动到那个可视电话上面来跟我们说话。这个老人被虐待也被伤害了，可能也没见识过这个场面，可以理解。另一名网友伟大少爷向本台表示，他是说警方安排了2家媒体来采访，就是想把他这个嫖娼的事情做实嘛，就要求欧博按照他们的那个事先拟好的那个提纲回答问题，欧博就拒绝了嘛，他们就虐待他推他，可能在这个过程中欧博就摔伤了腿，那个左腿现在不能走路，就是拖着走，他们还把他送到看守所来，还不让他睡觉，从上午10点到凌晨4点就不让他睡觉，他哭了，他一直在说他们在陷害他。伟大少爷说，欧博希望自己的两名委托律师隋木清及张磊能够帮助他。目前隋木清律师及蔡英律师已抵达看守所，但所方不允许他们会见，律师正在交涉，而他们一行约10人则在看守所外等待消息。记者一个小时后致电隋木清律师时，对方表示仍未成功见到欧博，已经在这里一个小时，看守所就是以各种的理由和借口拒绝会见。我们刚一来的时候就看到外面围了很多警察，他们就已经在谈论今天律师来会见的事情，就已经做了准备。那么后来我们登记进来，他们所长亲自来接待，他自己不能做主，他也要去汇报。然后呢，我等了差不多大半个小时，他们手下的人拿的就是欧博今天不方便会见那个条过来，然后给他拍下来，他们又不给。这种很可笑，欧博在昨天已经有公民见过他，他已经通过公民已经传递消息要求我来会见他，今天我千里迢迢我过来，他竟然不见我，不是天大的笑话吗？有我们会见的这种艰难，之前我还对这个事情呢，我还会一点点怀疑，那么现在我已经不怀疑了，我可以肯定这就是一起公权力的陷害。据我所知，本来今天也有很多像广州的媒体、深圳的媒体也要来采访，结果呢都被广东的警方打招呼不能来。如果这个情况属实，那么可以肯定这是广东警方和长沙警方的一次合作来构陷欧博。欧博嫖娼事件引发外界广泛关注，有大陆媒体周一报道欧博否认嫖娼，官方人民日报旗下环球时报的微博也转发了有关报道，但随即又删除了。此前环球时报刚刚发表了题为谁嫖娼被抓都得认栽，这里没有区分的社评，称质疑警方为欧博设套是非常轻率甚至荒谬的，无论这种质疑有多少社会心理的线索，在全面强调法治的今天都不应该被提倡。以上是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杨帆的采访报道。